稳不住。你车是收到就这样，还是后面骑着变成这样了？我看一下，应该是500公里以后之后就是这样，因为500公里以前的话，我是没有上过140的。那你也不能说清楚嘛。我们这个呢，我们自己内部做过评价，然后包括我自己我也做过评价啊，我是也是跑145以后，但我们在那个专业道路测试啊，145以后丢手是没问题的。如果你对这个问题特别肯定或者确定，可以把车送到门店给那个技师评价，看一下这台车。没有，是这样的，我已经去弄过了，然后刚开始是给我调过那个方向柱螺丝，然后他说有点松，然后我也换过私家车的前轮，然后又拆过减震。你的车和私家车不一样吗？意思是？不是，刚开始他说因为那个轮毂上有一点点掉漆，然后我以为是该是哪里是碰着了，然后轮毂失圆了，然后结果换了之后也不是，而且这个东西售后的话不好弄，因为这个东西没有条件跑那么快。那要不然这样子，你把车发回工厂来，我们进行评价，好不好？发回工厂啊，是这样的，主要是我发现那个问题，刚开始我就说我到重庆旅游的话，我就把车扔到你们工厂里面，然后后面我就有点那个类似于破罐子破摔嘛，然后我就加装了货架，过后，然后车子，然后上了150，然后它反而不飘了，就是不晃了，后面我又装了风挡，然后上到160，它也不飘了。我就想问一下，这个问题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然后把它全部拆了的话，就会直接死亡摇摆。这个逻辑不太符合的，为什么呢？因为你货架一定是加在后面，对不对？啊，对，我而且还加在后面。那么这种情况下，那个后轮的载荷会变大，然后前轮相对它的就是分配的重量比例会下降，应该是更飘，从逻辑上来说应该会更飘。然后风挡的话，可能有一定的作用，因为它改变了这个整个车的那个风的这种作用，它可能对这个有改变，但是它可能是好的改变，也可能是坏的改变。然后呢，改装我们不进行评价，如果您认为您的车有问题，您把您的车交给门店，门店接回工厂，我们评价，如果有问题就会帮你处理，没有问题的话，需要您自己承担那个费用，然后运费我们会给你寄回去。行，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个 ECU 的问题，因为它那个01版跟07版，我想问一下，它那个运动模式，有没有区别？没有区别，它只是在那个。只是在那个念力和熄火和那个油门的细腻度上有区别。没区别就行，因为它在高速跑过一段在那个非铺装路，然后车在动力性能上没有区别，就是运动模式，不管它是零几的，是的，零几的都没有区别，只是区别于那个 ECU 模式。是的。哦，行，好，谢谢。好，不谢。好，拜拜。拜拜。喂，张总您好，可以听到吗？你好，那可以听到。是这样的，就是我是820车主，然后是在这个月的21号，然后我在跑山的时候，我那个刹车是失灵了，然后导致我当时就摔车了。但是我当时那个失灵属于说是，空行程，全是空行程，我捏死了，它刹车没有一点减速。然后后来等我摔完车，我把车扶起来以后，这个刹车我再去捏第2下，它开始慢慢恢复了刹车，就有了一点，再去捏第3下，刹车恢复正常。就是您看，像我这个情况，会不会是因为下泵卡死了，油下不下去，或者说是泵里面有空气导致的？因为现在是这个刹车没有问题了，然后包括就是说，我去门店，然后门店也给我调了数据，然后数据告诉我说的是我当时 TC 没有亮，ABS 也没有亮，就是但是我这儿
自己手机这个显示的是我当时确实是刹车了，但是一点速度没有减。你显示的刹车，你的意思是你拍了视频吗？我问题就是我没有拍视频，就是那你就是我手机怎么能手机显示你刹车了呢？手机 APP 上面它不是有那个显示急刹到哪个路段急刹那个显示吗？它是根据你减速，那说明你车子有减速嘛？哦，那是根据减速的吗？你手机只是根据你手机加速、减速、运动速度来判断的呀，它又和车辆又不互联，它怎么能显示呢？你的意思说，你手机的其他 APP 是地图，还是说你的后台？就是我摔完以后，我当时没有录视频，我摔完以后，我从咱那个自个儿那个 APP，是我们车，我们张女机车的 APP。对，啊，那减速了，那说明制动是至少起了作用，然后起到了有没有起到它该有的作用，我们通过后台可以判断。然后这是一个，比如说你的刹车压力没有上来，那可以说是刹车失灵，但是刹车失灵它一定不是偶发的。比如说你说它有空气，你在捏第一次的时候，它可能会形成很大。捏第二次的时候行程又变小，捏第三次的时候行程更小。那么怎么做呢？这个车你不需要弄它，放到明天早上，或者正常情况下是放到明天早上，它的空行程变大，那么就是这个问题。如果是这个问题，您的那个损失，包括您的那个产生的额外的损失，我们都会承担，但是需要我们来确认它。那这个我们查过这台车的后台吗？后台数据显示ABS跟机飞是激活的。在他摔的那一刻是吧？OK， 我们工作人员说，在您摔的那一刻 ，ABS 已激活。但是刚刚门店跟我说的是没有 ABS， 没有激活 ，TC 也没有激活。这样子，我肯定是相信我的同事，然后我们让那个我们的同事和门店去查他和您的对话记录，有证据吗？有，但是就是这个门店的销售还有店长挺好的，就是我觉得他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就您不要处罚他们。处罚这个要看他如果有做错，那该罚还是要罚的。行，好。好的，行。好的。行，好，谢谢您。好，再见。像这种情况，你意识到了，你就可以直接举手告诉我情况啊，不用我还在那里瞎讲这么久。喂，你好，张总。哎，你好。你好，就是我是4月25号提的车，然后呢，到5月1日正好一个星期出现了超越离合器问题，正好一个星期整。然后我这边现在车已经修好了，我之前当时5月1是861公里，当时出现了超越离合器问题，然后现在已经开到5830多公里了。然后我这边最近也就刷到一个视频，有个车主跟我一样的同样问题，然后他这边的话就是售后给他3个方案，一个是换发动机，一个是补偿1000元并维修，还有一个就是换车。我希望能跟他超越离合器不再换机和换车，更不可能在换机之内。我们换我们是根据国家标准里边的3包标准，发启动，发动机无法启动，这一项强制要求。就这个我们那为什么不一视同仁呢？这一个就是门店在做这个判断的时候，我们当时没有出来明确的这个标准，是5月中下旬出来的，这个用户是5月初的，然后所以当时就出现了一个时间差。OK， 好，我可能是我们的政策有调整，然后现在好像是你说的这个标准，但是我需要，因为这个标准出来以后还没到我这审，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知道这个事呢？如果我们政策已经是这样了，那么是可以为您实施的，好不好？但是需要我确认一下我的政策是否合规，因为可能是我们同事疏忽，他没有报到我这儿来。然后好的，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售后跟工厂的问题，他们当时给我，就是我当时投诉了很多次，就是找售后找了很多次，然后最后我连到了那个童亚小姐姐，我直播连线她，然后呢，她给我申请了一个，就是我向她申请了一个50元工时费，50元的工时费，就一次50元的工时费保养，然后。因为当时我申请的是免费1次保养，他们都不同意，因为当时出现这个问题嘛，他们都不同意。然后我最后就申请了50元工时费1次。然后我昨天的这2天的时候找客服在反馈这个事情的时候，
他们跟我因为现在是另外一个问题嘛，然后呢，我是刷到了个视频以后，然后我现在就是发现了我这个车原来可能跟他一样能有补偿，然后呢我来找售后，然后售后呢他就跟我说工厂这边给我补偿了50元，他们很过分，就是现在真的是2个问题了，之前是那个问题，那个50元是为什么？是因为当时我那个车是在高速服务区，我听懂你的意思了，但是呢，我必须要看到证据，我才能做决策。高阳，你把这个用户的那个你主动联系用户，然后把整个证据链拉下来。如果我们刚才说的这个标准已经发行，为什么别人再来找的时候又不按这个执行？这不是有问题的吗？是我们内部没有沟通好吗？还是什么没有沟通好？他前面那一例他说的那一例不一样，是从我们这边口子出去的吗？这个我查好了，我们去工作人员会回复你。如果工作人员回复您不满意的话，你下周还可以再连麦，会优先连你，好不好？好了，张总，主要是这个时候他们在和稀泥，他们拿那50块钱来堵我这次的问题，那50块钱是我自己投资好几次。正常情况下啊，我们同事应该不太会这么做，因为为什么呢？他如果在内部这么做，你看我们是有一个投诉窗口的，他一定知道这种情况，一定能会连到麦的。那么这种情况下，如果他故意这么做，他基本上就滚蛋了。我猜想。他如果不是傻，或者不是特别想离职，除非他就是想走了，要不然他不会这么做啊。我来查到了那个证据以后，我们再回复您，好不好？好的，有记录的，谢谢张总，有聊天记录， OK， 谢谢，好的，不存在，感谢，好，感谢，不存在，好，稍等一下，就是我们开这个直播的目的本身就是为了监督我们的工作人员，他会不会就像刚才这位用户说的这样子去糊弄用户，可能为了自己的工作便利，然后去糊弄用户。那么我们每周都这样开，我的同事他如果不是猪脑子，他一定知道总有一天会暴露的，暴露他就嘎了，不说嘎了吗？他就会被我干掉。他如果不是说准备好了要辞职，他大概率不会这么做但是当然我们这么做的目的也是为了找到他真的有问题的人，然后干掉他所以一切以证据说话。OK， 好的。喂，你好，张总，晚上好。哎，你好。我想问一下，就是如果一个店的销售，我问他，就是售后的问题，我之前呢是在他店里去看过车，我没有在他那儿订。我在另外一家店订的，呢，但是比较近。我去另外一家店订了之后呢，我的首保想去离我近的这一家去做，然后我问他，你的那个售后，大概在什么位置？然后他很不情愿的跟我说了一句，擦屁股的事儿，他不想干。OK， 我知道了。你对这种员工，你说诉求。我想让你看一下那个我俩的聊天记录，我已经发给你了。不用看，这个证据由我的同事来确认，因为如果我要每次都看证据，我会消耗大量的时间。我直接说方案，因为是我直接说方案。你先说方案，对。OK， 你说，不管你在哪里买的，到他那里维修保养，他都必须要做，如果不做，我们就要记过和考核。好，这是1、2。然后您刚才说的这种可能涉嫌到商家抢单，就是可能我们一个城市里面有2个商家，你到第一家去咨询以后，第一家可能没有优惠，你到了第二家，第二家给了你优惠，然后你就在第二家下单了。其实这种情况我们现在也给了规定，就是你不管在哪里下的单，最后你的车使用，你在现在你之所以选择到第一家门店去做售后和做保养，说明你一定是离第一家店更近，对不对？好，以后我们就是那个商家，不管他给你打多少折，给你多少优惠，然后本来正常的利润，比如说有1000块的利润，1000块的利润从那个商家要全部砍掉，要移到这个门店来，所以这个门店第一，他会拿到他合理的利润；第二，如果他没有做这台车的利润，他可能被我考核掉了。好，然后你还有其他诉求吗？我其实因为我觉得他如果因为我在没我这个处置方式你觉得 OK 不 OK？ 然后我要怎么考核他是我的问题。我说一下我的诉求吧，因为这个人他不是普通的员工，他是这个店的老板，我想让他在他的账号
发个道歉视频，然后一直置顶就 OK 了。我只是想这样，我希望，而且我大多数这个我不一定能达成，这个我不一定能达成，要看他合不合规。我们的处罚是有流程的，不是你想怎样就怎样啊。OK， 那就是对于这种态度，就是您的这种，我们会处罚的，就是这种是一定要处罚的。好 ，OK，我们等一下再连。OK， 谢谢张总。好，OK。好，我们现在已经就是马上要发布，就像刚才类似那样子，他到第一家店咨询，不管他有没有咨询啊，他只要到这个车不管在哪里买的，他只要在这个地方使用，离你这家店近，然后利润自动划拨给这家店，所以张雪机车的商家就不要去抢单了，抢单会伤害友商，也会伤害自己的利益，然后因为我们对这个包括二网执行的控制的特别严格，所以出现了一些情况，就是有些串货的这些往外的，就是二网串货的这种商家对我们非常不乐意，因为他可能去卖其他品牌，虽然他不是那个品牌的授权店，但是他可能帮用户去订车，他可能能获得一些利润，但是我们是砍掉这些的，不允许这么做，我们会特别严格的执行。好，我们再见。喂，你好，张总。你好。就是那个我那个宇狼牌500啊，就是那个前减震，左边那个减震那里漏油，漏黑色油。就是我看你那抖音有好几例是有那个周转件，就是那个质保过期，那个周转件还可以用吗？啥周转件？你确认这个问题了，我把件发到门店，然后你换了，你把你的件退给我，这就服务就完成了，不存在能不能用啊。但是你们的客服说质保过了就不能保。对，质保过了就不能保了，对呀。但是我很少开，然后我前几天才开，因为我们是我们好像是和公里数不关联，我们这和时间关联。对，我们只和时间关联，不和公里数关联哈。那你可能是开的少，但是有人可能在这个时间里面，他开了可能3万公里、5万公里也有可能的，所以我们只能按时间，不按公里数。OK， 还有一个就是那个车把，它车把就是低转的时候过弯，它那个车把有点重，左右都会很重，就是跟那种强把一样，是正常的吗？车辆的设定，我们的你可以稍微调整一下阻尼力，然后调整一下减震器的高度，对这个略有改善。我们可以让同事指导门店给他调整一下，可以适当变灵活一些。哦，好，行，好，没了，谢谢张总。好，不客气。我们换油封是多少钱一次啊？包含油工时费？要查一下。你们售后都不知道啊？好，我们接下一位。你好，张总，能听到吗？能听到，你好。你好，我是这样，我是那个500F 车主，然后我的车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呢，就是我在长距离的行驶过后，我在那个 Eco 模式下面，就是会频繁的出现，就1档起步的时候会频繁的出现那个喘，就像上不来油一样的感觉。然后 Sport 模式我也试了，会频率小很多。然后第二个问题的话就是那个我在试那个空档和1档的时候，它半离合的时候会有那种打齿轮的感觉，那种声音。你有视频吗？我有，我第一个那个视频有在这个账号的后台发2个，然后第二个那个离合器打齿的那个声音我没有录下来，但是有空我可以录一下发过来。你这是几档？刚才起步的那一下？1档。有一点点像脱档，但是1档不应该脱档，很奇怪。对，是的，因为我把这个车交给售后了，然后售后去检查了那个节气门、火花塞、空滤，还有那个高压包都是没有问题的，然后那个刷的系统也是声音听着也是正常的，就唯一就是看上去1档为什么会脱档很奇怪。
对，我也没有遇到过这个问题。你，这个视频我们是怎么回复的？这和电控不一定有关系，这个是和我们的车好像有点不太正常，但是可以让售后按他的那个骑法去骑一下，看一下是不是这样子的，大概率不是哈。然后这种情况我们在门店不一定能解决，有可能要到现场，最好是返厂，因为这个问题我们到现场都不一定能好解决。你能接受吗？我之前联系售后，他们是说让我去门店把那个试驾车的电控大套全部移植到我这台车上来，我觉得太麻烦了，我就没同意。然后呢，门店的员工包括我自己，我还有我的朋友都试过了，有10多个人试过了，至少一半以上都遇到了相同的问题。OK， 你把车返厂，你同意吗？可以。好。第二个问题是啥？我搞忘了，不好意思。就是我在那个空档和一档的时候办离合的时候，它那个车前面会有那种打齿轮的声音。那就返厂一起评价嘛，好不好？好， OK， 行，好，谢谢。行，好的，拜拜。喂，你好，张总。哎，你好。我是820车主，然后我现在是有这么几个问题。第一个是那个我新车拿回来，油箱那个打漆膜，我打到了1300多。然后第二个问题是我那个后刹车异响。然后第三个问题是他们说后刹车异响嘛，让我重刹几下，说不定磨合好了就好了。然后我重刹了3下，刹车油直接沸腾了，后刹车就空了。不应该呀。是不应该呀，我也知道不应该呀。你怎么知道是沸腾了呢？玩车玩那么多年了。你这还是要讲一下，你怎么知道它沸腾了？就是它那个后刹车刹车皮那个地方，就是，哎呀，我怎么跟你说呢？反正就是直接踩空了，您明白吧？就是没压力了吗？完全没压力了吗？一点压力都没有了。这个不一定是沸腾，有可能是皮碗翻过来了，也有可能哪个地方泄漏了。3下是不太可能让油沸腾的，而且后刹让油沸腾只有一种骑法，就是拖着刹车跑，正常踩是不可能把后刹的油踩沸腾，因为它的制动力是非常弱的，所以温度很低，前刹是很容易把温度刹高。就是它冷却了以后也是没压力吗？没有，我骑回来就是我停在那儿买保险嘛，买保险出来的时候它就好了。出来的时候，它就后刹车就好了，但是那个异响还是存在，声音比排气还要大。是推车异响还是骑车异响？骑的时候，只要一踩，那个声音巨大。你有录像吗？没有。你到门店去，如果是这样子，让门店评价。如果是这样子，第一，把刹车皮换了，大概率能解决这个问题。然后这个摩擦产生的共振异响，这个说实话有一点点。不说玄学吧，反正有一点点难搞，因为它就是这个问题很难搞，至少我们现在没有攻克它，我们现在只能去更换刹车皮，它就好了，那就为您更换一副刹车皮。然后你刚才说的这个症状，大概率是不太可能，就是把油刹沸腾是100%不可能3下刹沸腾的。然后还是交给门店以后，还是让门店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刹后刹本身就不存在这个问题，就是多刹个可能几十下，看一下有没有你说的就是踩空的这种情况，如果有的话再来。回来的时候我就已经换掉了，这个是我自己换掉的，我后面再怎么刹它都没有那个情况了。油3下是不可能踩沸腾的，就是即使你刚才说的这个问题出现了，它一定不是油的原因，因为我们用的本身就是 DOT4 的油，它哪怕是前刹也不可能是3下，30下也刹不沸啊。前刹没问题。OK， 好，就是你后面就没有再踩空了，对不对？对，然后没踩空，我们就不评价它了，那就到门店去换刹车皮。然后还有一个问题是我跑到120的时候，突然没动力了。没动力是怎么个意思啊？是就是我油门是持续的拧的，油门是持续的拧的，然后跑到120的时候，这个车就是直接就是转速就下去了，没有动力了。是每次都这样吗？不是，我这车我拿回来，我拢共就骑了60公里，我不敢骑了呀。问题这么多，我靠！
你能记得住时间或者地点位置吗？发生你说的那个问题的一次啊？记是我找一下我去买保险那天的记录，应该是能记住的。不过你60公里，我们看全程也没问题。查这个用户的后台，因为这个是100%能查得出来的。你的意思是你油门拧着，然后动力丢失，是这个意思吗？是的。转速自己下降了，是吧？对。啊，有可能，大概率有可能。然后我这个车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那个压弯的时候发现的。我这个前后轮好像不在一条直线。你怎么发现的？就是我压弯的时候，那个前后轮那个动态它很奇怪，因为骑车骑了很多年了，说白了，事故车我也骑过，就给我一种我小时候骑那个事故的那个水车 R6一样的感觉。首先，这个状态它肯定是不对的，我也不相信您做出来的车能出现那种前后轮不在一条直线的问题。但是我想了想，只能是这样了。这样子，第一，我们的车架是全机加的，是不太可能出现这种问题的，而且要出现不可能是一台。然后你可以去试驾一下门店的试驾车，如果门店的试驾车不是这样，那么你直接和我们的客服联系，我们客服会为你处理。如果门店的试驾车和你的感受是一样的，那我们就不受理这个问题。还有就是我们把那个直播间把那个评论区给关了。有些网友很讨厌啊，老在那里说黑子喷子，我看你最大的黑子就是你。客户我不是说你，我说那些在发弹幕的那些人。刚才您说那个丢转速的那个问题，我不能100%确定，但是大概率可能是出发器的线压迫了，是我们已经识别到了有十几例在装配的过程中，那个线2根线正常是出去的，然后2根线只要交叉了以后，装在那个刚好瓶颈区，这个地方可能会被压迫，压迫了以后把弹幕关了呀，不发福袋了，关了，压迫了以后，它就会丢失信号。福袋还没发完吗？好。你好，张总。你好。我的820提了1星期了，现在遇到了就是1档升2档，2档降1档的时候容易出现熄火的情况。你丢油了没有？说油门丢到底了没有？油门没有丢，就是正常，就是啥，就是正常升档的时候就是啥嘛，没有丢油，就是那个啥升档。这跟我们在优化的那个程序是一个问题吗？我们正在优化程序，计划是下周吗？下周3我们那个发布新程序，到时候你刷个新程序就好了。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低速在这个持续给油到4000转的时候会出现那种嗡嗡的那种震动异响感觉。你感觉是在哪个部位能有感觉吗？发动机那一块吧，发动机到后来那一块都有视频吗？没有去录那个视频。你可以拍一个视频发过来，就在那个原地空档发一个视频过来，我们判断一下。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 T-Box 车载，它这个震动报警有延迟。就是比如说我去这个骑完车下电之后，然后去下完电，然后这个问题我们已经识别到了，然后我们研发人员正在找这个问题的根源，但是现在还没有找到，可能需要一点时间。它还有那个啥，定位也有延迟，然后就是啥，对，是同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现在正在排查问题。有一段那个啥行驶里程没有被记载，就丢掉了。是同一个问题，对，是的。然后就是啥，它就是啥，然后手机那个弹窗也不提醒，也不啥的，包括键路是同一个问题。行。OK。那没啥问题了。行，好的。拜拜，张总。好，拜拜。好，等一下接。好，拜托各位直播间的网友、车友，
正常说话，正常说话。如果胡说八道的话，我就会把弹幕给关了。还有就是用户他的车出现了问题，他来直播间处理，这是非常非常正常的事儿。还有我不知道，哎，不说了，反正就是你要乱说我就关弹幕哈。好。好。喂，你好，张总，能听得到吗？能听到。喂，你好。哎。我说一下我的问题，我的车是25款500双 R， 当时4月初提的车，然后我车遇到问题就是车在骑热了以后，然后我比如说等红绿灯，然后要停下来，它转速降到2000，它会卡住下不来，然后就是我挂上它应该是空挡卡个1-2秒，它1-2秒、2-3秒下来。不是。你是一直下不来是不是？你听我说，它会一直卡在那儿下不去。对，然后这个重新挂上一档起步松离合之后，它会恢复正常。这个问题我到门店之后，先是刷了程序，后来换了 ECU 节气门，然后它这个问题没有解决，刷了最新的程序之后，出现一个新的问题，就是我的车它每一次转速就是刷了新程序之后，每一次给油转速降到2000之后，它都会自动补油。比如说它降到2000或者2000以下一点，它就会往上补。每一次一拧油就是这样的。然后同时出现一个新的问题，就是它每一档，比如说1档或者2档，它的怠速都会在2000。正常我车之前它怠速应该是在1000多。你是今年4月份提的吗？然后这个问题我跟客服去联系，他说是去年盲定的最新的一批车。最早的一批车。什么时候开始发生的故障呢？在今年3月初吧，就是我的车它是应该是冬天放了1个月没骑，然后等我再出去溜车骑的时候出现了这个问题。然后我跟客服联系之后，他告诉我说，这新程序出现了这个情况，它只要会往下落，就是电喷工程师说这样就是这样标定的。然后我现在想问的问题就是，首先我第一个就是出现的一直降那个转速卡2000下不来这个问题是程序问题还是就是车的问题？然后第二个是就是我这个刷了新程序出现这个情况是只是暂时的咱们过渡的一个程序，还是说咱们往后程序就是这样的？先说第二个问题，这个和程序无关，可能是车子哪里有问题了，然后没有找到问题。我们同事可能用一个简单的方法，粗暴的去对应了。然后第一个问题和第二个问题其实是一样的，大概率应该是硬件的问题，程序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然后你和客服对接的过程中，你有发视频给客服吗？发给他了。发了，我看一下视频。我们工程师判定是正常的吗？这个工程师回复过是正常的，是吧？这个过程有点多，我可能不能在直播间长时间看。然后高阳，你来判断那个过程有没有问题。如果有问题呢，我们会处理我们的同事，然后也会给你补偿，好不好？可以，我现在就是我的诉求很简单，就是把车修好。OK， 好的。然后我看一下，工程师呢会直接和门店，也可能会和你3个一起对接。如果我们在线上找不到方法的话，我们大概率会去到门店或者把车收回。好。好。那我接下来需要怎么？你什么都不需要做，我们同事联系你，你正常对接就行了。高阳去查我们这个处理方法有没有问题，下播后给我汇报。好的。好，拜拜。祝张雪机车越来越好。谢谢。喂，哎，你好。喂，你好，张总，我想问一下，就是
咱上月不是说那个就是226款的500那个冷启动缺缸的问题吗？我就是现在7月份了，我想问一下这个是不是能解决？计划下周发布新程序。下一周。对。然后就是那个捏离合它转速会上升的问题，这个捏离合转速会上升。对。啊，那个已经有新程序了。到时候这一版新的应该同时涵盖它噻。OK。行，好的。好的。行，再见。好，再见，拜拜。你好，张总。你好。我的车是500F，是这个问题很久了，是3000，这大约是3档、4档3500转的时候，收油的时候会突的，一根的，就和脱档那个感觉一样。我看一下，但脱档是在加油给油的时候产生的，不可能是收油脱档。收油，因为我另一个号发了视频。收油收到底了吗？收到底了啊。收到底了，这样子是吧？对，直接丢到底了。正常的。正常，它那个油门它就吭的这样。我看一下视频。我另一个号发的视频。另一个不是这个吗？对，这个发不了了，我另一个手机改了名字，你没有连我，那个是企业号。你稍等一下。你油门没有丢到底啊？我看到你油门还给了3000转呀。就是我丢到底之后就是转。对，3500转，就是3400、3500左右，有时4000转的时候也会出现这个情况。你刚才说油门丢到底，你实际上现在我看到的视频，油门是一直维持在3500转。我是拧到3500，然后我就接着松了，拧到3500之后就松了。但是这个视频是一直在3500转呀。你说。啊。比着那个信号，我们昨天试了一下午，然后就是一个类似于发动机自动的感觉。昨天我们下午试了一下午但是我从双方的那个沟通有点不太对，因为你给我看的视频是一直维持在3500的时候，你刚才你说的又是到3500以后丢了油门。它会这样子，如果是丢油门这样子是正常的。我是丢掉之后，我接着又拧回来了，就是接着就是它掉到。但是你给我看的视频是一直维持在3500。好，OK，我同事他们那个电喷也看了这个数据，是不是啊？我们拿你的数据，因为你知道这个情况吗？没有把这个情况反馈给用户吗？反馈了，或说是正常现象，正常的发动机自动。是的。因为从1月份就一直就出现这个问题，就现在不是出现这个问题，只要是用这种工况就会这样子，因为我们用你的数据，我们在我们自己的车上进行一样的评价，它的结论是一样的。它就属于正常的。是的。然后我的车换过一次节气门，换过前面的浮动盘，还有那个减震也换过一个。就是我还想问一下，就是弄得心里非常的就是不舒服，因为我也是45、6的人，这个买这个车也是为了情怀，也是为了支持你。我是9月19那时候盲定的。谢谢，感谢您。就是我想问一下，有没有那个就是这个补偿之类的？没有。没有就行，这个就无所谓，那个就是那个油门的问题，就是属于正常问题。是的。它是偶发的，反正是有时连着出。不是偶发的，就是你可能只是没有用那个工况，用那个工况就是这样。行，好，谢谢张总，好，拜拜，拜拜。直播压力还是很大呀。钟磊来帮我播一会儿，我要去屙个尿，快点，我要去吐了，去屙泡尿哈。我们的售后部长帮我播一下。好，下一个。你好。你好，部长，我在
我在上个月12号在我们当地的二手车商那里买了辆张炫500嘛，然后我看见它那个公里数，我怀疑是被调表的，因为它那个发动机的运行时长是730个小时，然后公里数只有12100，这个平均时速只有16码，我感觉是不对。你们那边后台可以查吗？可以。你私信把这个发过来，我们查一下吧，我看能不能查得到。但是正常情况下，我们的这个不太可能有调表的情况，除非就是换过新的仪表之类的。但是那个 APP 上面的跟那个仪表上面显示都一样。有吗？有跟我们客服联系过吗？有联系过。那查了吗？正常的吗？这样吧，我这个重新查一下，给你回复好吗？好的，谢谢。好的，没问题。喂，你好，部长，能听得见吗？你说。我是那个26款的500RR，然后我的问题就是，昨天都还正常骑，车辆状态全部是正常的，然后今天我准备去骑的时候，热车的时候它有非常大的那个冷车异响，就是冷车启动的时候，然后我就认为是缺缸嘛，然后我第一时间联系了售后，然后售后是微信跟我对接的，然后他讲说让我先自己排刹，就是往那个前面的4根排气洒点水嘛，看那个排气4个缸是不是正常工作，然后我拍了视频给他是正常的工作状态，然后后面就是那个他说机油量也会影响这个方面的问题，然后我就把车扶正，然后拍摄了机油量的那个视频给售后，然后售后也说是正常的，然后我自己热了车骑了个3-4公里，然后回到家之后，它声音是比冷车启动的时候小了很多，但是还是会有非常明显的炒螺丝的声音。然后我OK， 这样吧，就是我猜测哈，大概率跟这个我们这个所说的这个升级26款这个程序是同一个问题，就它不一定是完全缺缸，有可能是某个缸的燃烧状况不是特别的好导致的，就它不一定表现出来完全缺缸的现象，就有可能是它其中一个缸它的动力就是怠速的时候动力稍微显弱一点，但是它又表现不出来缺缸。预计下周3的样子，我们先把这个程序更新之后再看一下，好吗？意思就是我后续去门店就只需要刷个程序，这个问题就能得到解决吗？如果是缺缸这个现象一样的话，那应该就是这个刷了程序之后就可以解决了。那我还有一个问题啊，部长，就是我因为工作的原因，还有距离门店的距离，导致我近期就是没有办法去门店进行这个维修或检查，然后就是我就是在后续没有去到门店的日常使用中，这个问题会不会导致就是因为我自己的骑行方式属于是比较激进的，但是我就是会想它会不会影响就是拉瓦或者是抛窝的情况啊？这个不会。好，拉瓦的话通常都在较高转速，然后机油又没有用好，或者说又缺机油，其他情况。好，只要他能正常骑行，我就没什么问题了。如果你确实不方便的时候，你可以联系下门店，他看能不能给你安排把设备给你发过去啊，或者说重新安排技师给你上门这些处理啊。好的，谢谢。好，不客气。好，下一个。连上了吗？喂，你好，没声。下一个吧。声音很小吗？喂，你好，能听到吗？您说。我的820是在5月初提的车，然后5月5号还是4号吧，然后他在6月19号的时候就发动机异响，就是那种哒哒哒的声音。那时候张总在4月底的时候有连麦过一个820异响的，就是跟那个情况一样的。然后呢，我的车现在是1700公里，跟客服反馈的话，还有门店也是跟工厂沟通，他说是给我的处理方案是，发动机返厂维修，然后加2次保养。
然后对于这个方案，不是很接受。不接受的原因呢，是因为超过多少天？我5月。超过1个月了，我们这个只按维修的方式处理。对，因为我知道他客服有跟我说，我不是很接受这个方案的原因，是因为我是5月初提的车，然后5月中旬的时候就说了那个，机油泵要更换嘛，然后后面那时候我也差不多要做首保了，然后我就那时候就没怎么骑，然后又等到6月初了，我才换好那个机油泵，所以说等于是没怎么骑，这个发动机就异响了，它那个感觉就像是顶那个节气门的声音，哒哒哒的。其实这个你不用担心，只要我们正常返厂维修之后都是原厂品质，你不用担心质保啊，或者说其他这些，就保证给你修的妥妥当当的。那这个问题它是什么问题？因为之前也有过了，你们应该把那个发动机应该拆过了吧？那这个问题是什么问题呢？这个问题的话要回来解析了之后我才能确定。对，他就是之前4月底张总连卖过一个也是发动机820异响的，他那个是什么问题呢？这个我得查了才知道，我不是说每一台发动机我都去解析出来看了最终的结果啊。然后还有其他问题吗？他最终方案就只有这个发动机返厂维修，然后加2次保养是吧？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个820-3R 的那个脚踏可以装到3R 上面吗？3R 的脚踏装到双R上，车架是一样的，这个你要换的话应该是可以换的。可以换。就是直接可以无损换了，对吧？对。但这个需要你自己购买。我知道，那这个现在可以买吗？还没有啊。你还有其他售后问题吗？没了，好行。好 ，OK。你来。怎么样，老板的位置好不好坐？是挺软的。不好意思啊，刚才去方便了一下。好，接着干活。你好，张总。你好。就是这样子的，我知道你们的梦想是在8年之内成为神一样的机车品牌，是吧？说问题。就是这样子的，我想说，我们有一种技术可以对这个机车零部件生产效率啊。我们这里是售后直播间，不接受其他一切问题。你好，张总，能听到吗？能听到，请讲。就是那个上个月6月15号的时候，我去咱们保养，然后机油放出来3个小铁块，售后也拍视频了，也给咱们工厂有，我发给那个客服了。我们是怎么对策的？我先不看，你告诉我。用户不接受是吧？对，他觉得他拆了车辆。工程师判断了这是哪里的件吗？工程师有判断是哪里的件吗？怀疑是那个南侧边的件，然后车子好像是烟台出的是吧？烟台车子信息到了，然后他们现在正在。你的视频一直在晃，你有没有对那个件拍照片呢？有没有照片？有啊，我都发过去了照片过来。好，稍等一下啊。他什么时候买的车？我这边你车什么时候买的？上一年9月26号。这还是视频啊，没有照片啊。只能返厂，你的诉求是什么？就我现在已经返厂了，已经到咱们厂里边了。那就是说今天连麦的视频诉求是什么呢？就是说后期就修好了之后有没有送保养或者延保之类的？没有。我们延保只是在特定群体，然后送保养是在那个符合标准的里面。这种是怎么样？这种只有维修，然后如果超期维修时间，还需要重新磨合之类的吗？不需要。好的。如果那个维修时间超了，我们会有赔偿啊。那我就是顺便问一下，大约能什么时候修好吗？
我们正常的时间是7到10天是吧？10天，不超过10天，返厂的情况下。好嘞，没问题。好，拜拜。好，我们今天留一点点，我们接到最后2分钟，我们留一点点时间。OK， 你好。你好，张总。那个我们那个快排是，因为我之前用的是500双 R， 然后我们的那个单向快排嘛，它一直是没有问题的。然后那个双向快排第一次它出现档上不去，然后降档也降不下去，就是在我们快排不分双向和单向啊。我们快排传感器不分双向和单向的。不是，我说我现在是820车主。但是现在就是有这个问题是很硬，然后第一次售后。您稍等一下啊，因为您刚才那个刚开始上连麦的，可能前半分钟那个声音是断断续续的。您的意思是您在使用快排换挡的过程中，有不顺畅的情况，是不是啊？好，您现在声音还是断断续续的。喂，你好。喂，你好，能听见吗？现在？能听见。你好，现在可以听见吗？可以。就是快排它很硬，就是它踩不进，很大力它踩不进去，它挑不进去。是收到车就这样，还是在骑后面使用过程中变成这样我骑了半个月之后，然后它出现，然后去售后换了一个传感器，然后过了4天之后呢，就又出现这种情况，但是它是偶然间的，然后这2天骑的话没有发现这种问题。换了传感器以后还出现过？对，出现过，就很硬。我那个有视频是第一次发的，然后是第2次遇到这个问题之后，我没带相机，所以我没记录下来这个东西。换了那个传感器以后发生过2次。发生过，我想一下是1次，然后1次之后我把那个自检关机之后又自检了一下，然后还是有这种问题。然后晚上之后我放到第2天的话，然后这个问题又消失了。你换快排大概多长时间？骑了多少公里了？我现在我想一下，我换了快排之后4天骑了200公里吧。OK， 好，如果你大概你后面再骑个几天，因为快排这个也对那个安全什么都没影响，正常骑。你再骑200公里左右，我们客服主动售后，主动跟这个客服建立联系以后，骑200公里以后，如果还有再出现，我们就派人到现场来，我们带采集设备来采。好，那个主要是我去售后之后，他们第一次试到这个问题之后换了快排，他处理好了，然后第2天我处理之后，他没有这个问题，所以他当时没办法测试这个问题。是，所以因为它是偶发性的，所以需要那个采集设备，就是骑个100-200公里一直去采集它的数据，我们再来判断。售后给的方面就是我要是出现这种问题，我把车送过去，然后他们来去测试，然后如果确实有，然后再去联系。我们优先到现场，就是我们在现场如果能找到问题的，我们优先到现场，因为这样子对用户的车辆的使用影响最少。因为车辆一旦返厂，可能就是1个星期10来天，这样可能会对你影响比较大，好不好？如果实在是在现场没办法检测的，那就只能返厂。可以啊。好，行。好，那个这个是到时候有人联系我还是怎么样？我们同事现在就会联系你。好的，好，没问题了，好，谢谢。好，谢谢您，再见。好，拜拜。好，我们再接一位吧，最后一位。喂，张总。哎，你好。就是我也发了视频，今天突然在路上骑着那个编织那个传感器，连螺丝直接掉了，烫在那个烟囱上，直接都烫化了。你也可以看视频，这个不知道怎么回事。直接就熄火了，在转弯的时候。边撑掉了，它默认为边撑打下来了，肯定就熄火了。
我们编程有松脱过，有以前有案例吗？这个偶发性的螺丝松动，我也不能进行判断，我们只能给您修复，免费。对，我没有诉求，我只是给你说一下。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刚才有一个大哥说他那个方向有抢手的情况，应该和我的一样，那个转向轴承生锈了。今天我去门店去换轴承的时候，遇见有3个车和我的一样，转向轴承生锈了。我的是那我们也检查一下那台车。好的，谢谢您，谢谢。就这个事儿，没其他的。好的，好，拜拜。好，我们今天的直播就不再接了，然后剩一点点时间和大家交流一下哈。今天是7.1建党节，然后我们也祝福我们的党已经105岁生日了。然后我们直播间呢主要是针对就是售后服务，然后遇到一些疑难问题或者遇到一些门店不作为的问题，到我们直播间来投诉，也就是说这里是一个最终的监督窗口和沟通窗口。然后如果每个环节有做的不好的同事，我们会在这里举报或者是曝光。所以我相信应该还是不太会有特别主动的要去就是推诿这种情况。然后其实每次直播的时候压力还是蛮大的，因为不知道接下来会面临什么样的问题。但是我们直播间是非常真实的，然后也请大家就是各位观众在直播间里面发言的时候，我们正常说正常讨论都可以，但是一定不能去攻击用户。还有我发现最近有一些人，我们用户反馈一些问题，然后那些人呢就会去攻击我们的问题。我不知道这些人是出于什么目的但是我们张雪机车不需要这样的脑残粉，我们只需要理性的有自己独立思考能力的，我们叫车友。还有甚至我怀疑这些人根本就不是我们的粉丝，而是某些心怀叵测的人伪装成我们的粉丝去攻击我们的用户，然后相当于把屎盆子扣到我们头上来。我也不知道这个问题该怎么解，这个问题有解法吗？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我们可以把这个视频剪出来看一下网上有没有大神可以帮我们这个解掉哈。那你说我是张教主，那我怎么办呢？我也没叫如果有叫的话，我把这个教直接解散了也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我们又没叫怎么办呢？我的直播间弹幕是关掉是很容易的，但是在网上我们很多那个用户去发一些视频，然后就会有一些人去乱骂什么的，这种怎么来解决这个问题我也不知道，反正这些人应该怎么弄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弄。好，然后我只表达我自己，我只告诉大家我是怎么做的。就像有那样一群人，我又管理不了他，我又管控不了他，操纵不了他，那我也没办法，其实我也是受害者，对不对？那怎么办？我画个圈圈走住他们，今天晚上拉肚子。好，下播了，拜拜。